这个橘子皮其实比橘子肉要贵多了。不可能，谁买橘子皮呀？真是人都买橘子啊。橘子皮呢做成中药叫做陈皮，你去药店去买那种上好的陈皮，如果是5年、10年的，那个价格够你买1筐橘子还有富裕。陈皮我倒是了解过哈，陈皮倒是了解过。但是话说回来了，这橘子皮真能治我这感冒吗？对啊。我们呢治感冒就不需要用昂贵的陈皮了，就用这个橘子皮，新鲜的就。现在我们就是剥一个橘子，最好你就是选那种以前那种传统品种的带籽的橘子，皮色要越红越好。这种红橘这种品种，它治感冒效果是最好的。那这种的还行吗？这种呢，我们如果没有也可以将就，这个就不行。这个叫丑橘吗？这叫柑橘，这叫柑，这叫橘。这他们俩的区别，你要闻这种橘子皮的味道越浓的，它治感冒效果就越好。那你就把它剥下来。这不都剥下来了？剥下来了。对的。剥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切成小粒。切成小粒以后呢，我们需要一个送服它的水。陈老师，您的意思是，还真是要吃这个皮呀？对，所以我们要用一个天然的表面活性剂来洗它。用什么呢？就是面粉或者淘米水。要不你收来。行，为了帮他治感冒，我拿淘米水去。浓烈的橘子的话，你用一个就可以了。一个就可以了。对的。来，小黑给你选一个啊。好，来，给我来。淘米水里头还有点米呢，我们就把它放在里面。放在里面呢，然后你要让它浸泡个几分钟。要浸泡一下。对，然后再把它搓洗一下就可以了。我要醪糟来送服它。醪糟。醪糟啊！等会儿啊。你们俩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，听明白了。那你去准备案板吧，好不好？我现在都不敢自个儿给自个儿准备药片。来，维维说来去拿醪糟。醪糟水，对，这个是个重点哈。菜板拿来了哦。现在呢，因为你这个就像吃羊肉泡馍一样的，你是自己为自己切，所以你切的越碎，你吃起来越舒服。哦，对，所以不要偷懒哦。您刚才说这醪糟需要怎么处理呢？我们就是取醪糟的水而已，因为你是送服，所以不要太多的那个米渣。还要把它给过滤一下，是吗？那我拿走，我过滤去。哦，行，我先过滤好了，受累吧啊。风寒感冒刚刚开始，有一点前兆的时候，你就马上这样来喝。它的好处，第一就是随手取材，第二呢就是好喝，它没那么难受。第三呢非常快捷。等一下我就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快捷了。所以这就比用其他的感冒药来得快，而且呢，用途是一定记住，它是在刚刚着凉就马上是风寒感冒。对，刚刚受了风寒，感觉自己要感冒了，马上喝了它就不会感冒了。哎，我拿来了，维维，备2种，一种是醪糟水，另外一种是这个醪糟，我又给拿。太细致了啊！你看，主要是咱也不知道该怎么用哈。用这个醪糟水就可以，对，用这个就行啊。对，我们呢，首先把这个醪糟水呢，稍微把它温热一下，让它温温的，这样喝下去才能散寒。那就煮一下呗。对，我加热一下哈。来，维维，倒进去以后，好，很快的，只要让它有一点点温就可以了。用煮开吗？不要煮开，煮开都不用，不用煮开，对，稍微一加热就行。只要让它喝起来不凉，是温热的就可以。这种都是它都有温度显示的，你大概把它加热到50度左右就可以了。50度左右，对的。哟，咱这还挺快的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对，你手摸着，那赶紧稍微有点烫就可以的。好，咱把它倒出来。你这个就这样温温热的就可以了，主要是温热，因为如果煮开了，这个酒性就散了，而我们是需要这个醪糟它来散寒。好，您看一下张小黑那儿，你看他那细致的都没谁了，因为刚才说给他自己用的啊。可以了吧，张老师？可以了，对的。那么就是您都快切成蒜泥了。接下来就考验你的勇气，就是把它抓在一把，就跟吃颗粒一样，咔放进去，然后拿水嘎一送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个我觉得，要是这样嚼嚼呢，哎，是有点涩，是吧？不太好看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你这是不是开车来了呀？对呀。刚才陈老师说这很有可能还有酒驾，你不能随便用啊。不是，老板，其实我就闻闻这酒味儿。像你不敢喝这个醪糟水，因为又要开车的话，对呀，开车啊，万一吹，噗。对，你有2个变通的方法。第一呢，就是你用一杯温水送服。它会慢一点，可能要过1个小时，你才会感觉到，哎，好像还不错。但是也没关系，它依然能起效。假如你是在外面，
只有橘子，你连水都没有的情况下，你直接嚼这个橘子皮，它也是管用的，也是可以。但是哎，这不是我节目一开场那方法吗？就直接嚼，是不是？对的，我给你们讲我自己的小故事、小经历，就是在咱们天津台录节目，那已经是在9年以前的一次，在想当初，对，也是咱们这个组啊。那一次录节目呢，也是冬天，哇，真的非常冷。关键是录完节目以后呢，请我去听相声，真的那天晚上超级的冷，然后所有的人，我们几个人还有导演坐在那都冻得不行，我就感觉到我已经快要发烧。当时呢，那个听相声的时候，是不是都有个方桌，对吧？上面都有那个有小橘子，哎，小茶水。我就马上呢就把那个送的那种小橘子，这么小的那种，把它没有条件洗啊。就放在我的那个茶水杯里头，这样涮泡一会儿，泡一会儿不就干净了？我就剥了它，我就这样吃。然后旁边的那个导演是女导演，好像是孟导吗？在场的这位导演，对，她坐在我旁边，她也说她很冷，说陈老师，我感觉我要发烧。我说你吃点橘子皮吧。她说老师这玩意儿我不吃，她就没有吃，我就吃了。第二天呢，我们俩早上一碰面。我们这位导演已经发烧了，我是没事的。对，说到这儿，大伙儿肯定会很有疑问。这橘子皮它神奇在哪儿？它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功效呢？它为什么有这个功效呢？是因为橘子肉偏凉性一点，它是润肺生津的，是给我们的身体补水的。那平时我们就吃它的肉，可是呢，橘子皮恰好跟橘子肉的性质是相反的。这就是大自然的平衡。他怕你吃橘子肉吃多了以后，润肺生津，但是湿气太重了，寒湿重了，所以就用橘子皮来帮助我们去寒祛湿。所以橘子皮的作用是什么？祛湿，它是温热心肺。